中了，正口12点钟。大风浪式坐钓如何选漂，如何调漂，既能让浮漂稳定，又能让动作明显呢？并不是所有的浮漂都适合在大风浪式坐钓使用。今天我通过这一个视频，把在大风浪式的选漂及用漂技巧完整的分享给大家。创作不易，希望点赞收藏，感谢支持。哇，这个大！我们先来说选漂啊。平时我们钓底的时候，基本上都是用的细长身的啊，漂角稍短一些，这样呢，浮漂翻身快，到位快啊。在风浪小的时候，钓底效果比较好，但是在风浪大的时候呢，这种浮漂它就稳定度比较差，容易走水压到水面以下。稳定度高一些的啊，就是漂身比较短的，像这种枣核型浮漂和这个圆肚型浮漂啊，再配上长角长尾，它稳定性就高了。在有风浪的时候，一般都伴随着走水的现象。即便我们选择了长角长尾短身的浮漂呢，如果浮漂的吃铅量比较小呢，可能也稳定不住啊。应当选择吃铅量比较大一些的这种浮漂。根据风浪的大小啊，我们可以有所选择。风浪小可以用的小一些啊，比如说3克、5克。风浪大，我们甚至可以用到7克、9克。只要能稳定得住啊，浮漂能出来动作，对此时的鱼情水情就是合适的，这个漂就可以正常使用。此时的重点就是风浪大时选漂选长角长尾短身且吃铅比较大的浮漂。这是个小顶口。下面我们来说调漂，不能说我们使用了吃铅量比较大的长角长尾短身的浮漂就可以了。调漂不合适，可能也钓不到鱼。调漂跟选漂一样重要。那么我们如何调漂才能让浮漂既稳定，动作又明显呢？由于风浪伴随着走水，我们调漂要先稳定住走水，其次在稳定的情况下，尽量把浮漂的灵敏度调得再高一些。我们先来说稳定，这个稳定分为2点，一是饵料和双钩在水底的稳定，二是浮漂在水面上的稳定。两者都稳定住，浮漂的灵敏度才能高一些。根据风浪的大小，我们调漂有一个度。风浪不是非常大，像我们平时野钓用的调平水钓2目，这个时候我们可以带钩调6目钓8目，调8目钓10目，这样跟调平水钓2目在水底的状态是一样的。只要下方的饵料能稳定住，上方的浮漂呢，在调高目大上千力的情况下呢，就算走水慢慢的把它推压下几目，还能稳定在3、4目左右，这个时候就可以正常做钓了。但当风浪更大一些呢，水下的饵料稳定不住了，水面上的浮漂呢可能也稳定不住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要钓得更钝一些。此时我们可以钓个小跑铅不带钩，比如调个8目，然后挂上饵再钓8目，此时八字环是触底的，八字环一触底，水下的摩擦力就增大了，在走水不是很严重的情况下就稳定住了。再加之我们水面上调的又是高目，就算流水压下去几目呢，也能稳定在2、3目上，同样可以正常做钓。那风浪更大一些，走水又更快一些，钓小跑铅还是稳定不住呢，那这就别想其他的了，就大跑铅或者双铅坠跑铅吧。当然了，子线一定要缩短，下铅坠要是活动的，只要这个铅坠能拉住饵料不让饵料被水推走，能稳定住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再换更大的浮漂可以调个10目甚至全目，只要不能完全把漂尾压到水面以下，稳定住了，同样也可以正常垂钓。当然这个灵敏度还是要的，在能稳定住的情况下，浮漂的吃铅量越小，调的目数越低，灵敏度就越高，出口就会更明显。这个调漂的重点是2个稳定，第一个稳定是大铅坠稳定住饵料，第二个稳定是大浮漂高目数稳定住钓目。当然了，一定要把八字环到浮漂座之间的水线拉直才行哦。钓友们下次再遇到大风浪的时候，不妨可以试试上述的选漂和调漂方法，
俗话说大风大浪出大鱼，浮漂用好了调好了，渔获可能会翻倍，可能还有意外的惊喜哦。好了，我是悠然，不是在钓鱼就是在研究钓鱼，希望本视频对您有所帮助，感谢大家的点赞与转发，咱们下次再会。